道歌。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。不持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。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觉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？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，唤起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工早晚成。放肆大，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隐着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深胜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觉根源佛所应，摘月寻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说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灰色。净五根得五力，为正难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作业增年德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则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可称贫，实是生贫道不贫。贫者身长披礼盒，道者心肠无价珍。无价珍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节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待至怀中解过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挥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顿日不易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厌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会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之佛体皆同。狮子猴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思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以莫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谈，假饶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火，多劫曾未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遗诸融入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难落，沉吟幽邃长松下。悠有悠有正静坐也增加，气急安居时潇洒，觉极了不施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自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。视力尽，
见还罪，遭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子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莫。如镜琉璃含宝液，我今解除如意之，自利利他终不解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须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捉杀界。万象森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辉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怀日必逆而陀佛。舍妄心，起真理，其舍之心成巧慧。学人不聊，用修行，真诚认结将为止。损法财，昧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顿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灰淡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怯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银溪洒甘露。龙象触他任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回逆更无杂，纯痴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叶色。诸佛法生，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除一切地，灰色灰心灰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事迹非事迹，已无灵觉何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肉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次常湛然。秘籍资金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。不可得中只魔得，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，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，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立中指，明明佛赐潮汐寺。第一迦摄所传灯，28代西天镜。法东流日持土，菩提达摩未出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事？真不利，忘本空，有无俱全不空空。20空门圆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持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生眼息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论教门，恨不灭此令瓦碎。坐在心，殃在身。不惜厌世更尤人，易得不遭无间业。莫谤如来正法轮。
真坛林无杂事，郁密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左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活。若是野干竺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误人情，有疑不决逐须争。不是伤真成人我，修行恐漏断肠坑。灰不灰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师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日海算沙徒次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使他珍宝有何益？蓬莱称赞绝须行，多年枉做风尘客。种姓邪，错知觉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莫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闲纸上生死劫。直直为月往施功，根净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应须还是债。既哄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一往争得菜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幻众物无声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懵懂顽皮达，只知幻众障菩提。不见如来开秘诀，有二比丘幻银沙，玻璃荧光争罪劫。维摩大士顿迟疑，有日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魂骨碎身为执筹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觉此如意之，信受之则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欧，一切圣贤如电佛。假使铁轮顶上弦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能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峥嵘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游于途径，大悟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剑棒苍苍，为了无金为君绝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。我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灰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说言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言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
香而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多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无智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如为将帅，青年红华显神通，择起造其这日夜，头顶身罗七宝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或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自道，各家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养弥勒尊，吾王策令记下生。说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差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黄粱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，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洪宝慈，姓氏江美纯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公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回女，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回德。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普渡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普渡，无灾无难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至导，
圣慈昭格采纳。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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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以上是后学经。